跟他关系还行，认识有段时间了，还在了解自己。这么说吧，我们认识的那一年，他连名字还没起好呢，你想吧。我们刚认识的时候还在用电话和邮件联系，我那时候还没有微信呢。你和认识很长时间了，说实话特别怀念当初的拘谨和客气。认识了三生三世，在他对我一见钟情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还是个大学生。他一开始给我打电话说想了解我的个人情况，我就想这不是诈骗吗？见面前无感，见面之后相见恨晚，真相就像天边的星星一样遥不可及。叽叽喳喳有点吵，但说的话我都爱听。太优秀了，哪都好，暗恋他好久，真爱吧。我二姨那天我们算是好久不见，虽然那个时候我戴着牙套还提着过敏，但是最后我们还是死定了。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就从诗词歌赋然后聊到了人生哲学，然后一个牵手。我的爸爸我的妈妈然后我身边的所有朋友，什么七大姑啊八大姨啊，所有的闺蜜啊兄弟姐妹都跟我说他很好，然后极力撮合我们。微信之后才发现是命中注定。第一次带家长相亲，然后我俩就看对眼了。我妈比我还满意。源于一个拉钩的原理，你相信我们五个人玩了个坦白局，然后呢，然后我们成为他的包年会员了。就是他怎么看都是我喜欢的类型，优点的话优点太多了，数不清，你知道吧？你看我好看吗？和好看的人在一起会越变越漂亮，你就知道他的优点了。虽然他的年纪比我小，但是他带着我玩。香饽饽，大家都想跟你在一起。其实也没什么优点，就是比别人温柔了点，贴心了点，细心了点，出类拔萃了点。帅哥美女的收割机，身边围绕的全是高颜值。他每天都在催我增肥，他喂我好多好多好吃的，然后在他的监督下，到现在为止胖了14斤。他没有什么缺点，就是太宠我了，简直是溺爱。太无微不至，太没人知道，啥字儿都不我怎么行？喜欢他的人我有点吃醋。比我有名，然后我在他面前非常卑微。太粘人了，不过需要他的时候总会在第一时间在我身边给我安全感。他是我的家人，是我的良师益友。他是我的自信，也是我前进的动力。他是蟹黄堡，我是海绵宝宝，是坚实可靠巨人的肩膀，承载着我对远方梦想的向往，是我百万名利场下温柔的背。我养你，你跳得真好，可以去参加舞蹈风暴了。我还想跟你在一起100年。臭宝，以后有我罩着你。我们说好不分离，要一直直在一起。我想和他一起种地，种我的死心塌地。一起变老，然后一起跳广场舞。想和他去环游世界，然后吃遍每个国家的冰淇淋。白天努力工作，晚上一起唠嗑，一起坚强。希望我能和他从青丝盈盈走到白发苍苍吧，一起走过我们最好的时光。我想和他一起创造历史。